服装店了。你的心意呢？我收到了。不过我现在还在上学呢，开个网店还行，实体店的话恐怕招架不住。我可以帮你啊。那怎么行？这是我自己的事儿，而且你智商那么高，我哪请得起啊？反正我这一辈子都卖身给你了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故意的吧？等着。你要干嘛？哎，你才是故意的吧？我从小买水晶都没输过。不巧，我也是。这天气在大雨后放晴，阳光赶走路雨，明媚的下一季，自由的呼吸，眼前都是好风景，我却只想快点告诉你。这颗心最近总不太平，尤其是见到了你，扑通的跳个不停，你突然升起变成我生活中心，眨眨眼睛好像你就在这里。这三分甜的小秘密没想好要不要说明，我一个人占据一整片暗恋的森林，属于彼此的回忆生长得有点茂密，我全都很珍惜。这三分甜的我和你关系慢慢吃了冰，一切都很惬意，我们有自然的默契，